老猫，老猫，来了，出来了，老猫。哎呀，出来了！不要卧地板上，这儿脏。老猫，有好吃的，老猫，你过来，老猫，我跟你说点悄悄话。你过来，老猫，我跟你说点悄悄话，你知道吗？你刚才说你坏话，你知道吗？他说他晚上要揍你。我给你打个小报告，知道吗？你老猫，你看妮，他鬼鬼祟祟的，你看，这俩猫被我撺掇起来了。老猫，妮说你坏话了，妮，老猫刚才说你坏话了，知道吗？他刚才说你坏话了。妮没事，不用看我面子，你想怎么揍他怎么揍他。我的天，老猫你真的是一点都不长记性，怎么这么快就被撺掇起来了？